我，予我永远踮你面前，不免搁着惊。主你的疼，透望我的心，安慰我，无论需要我，坎坷也开阔，绝无啥物会通拆散。主你的疼，引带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定到永远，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。主你的疼。大家平安，我是丽英。今仔日咱做伙来读《申命记》第2章1节到23节，伫旷野流浪第1节。后来，咱越倒转，照上主对我的命令，往红海的方向去旷野。西尼山真侪日，上主对我讲：“恁已经踅即个山区真久啦，就越对北边去。”伫遮，咱看到第一代以色列人伫西尼山旷野踅38年，无目标方向，一直踅。上主命令因离开旷野往北行。第二代以色列人照上主命令顺服往北行，正做一个新的开始，结束40年伫旷野的漂流的生活。第4节，恁着吩咐人民讲。恁的兄弟以扫的后代住伫以东，恁要经过因的境界，因会惊恁，所以恁着非常谨慎，毋通掠因。因的地连骹会踏遐尼细的位，我拢无要赐互恁，因为我已经将以东互以扫做家业。恁着用银甲因买，粮食来食，买水来啉。上主恁的上帝伫恁做的逐项事拢赐互恁。恁行即个偌大的旷野，伊拢甲恁看顾。这40年，上主恁的上帝甲恁同在，恁拢无欠缺啥物。伫遮咱看到以色列人伫旷野生活40年，因会使安尼做，是因为上主互因手中所做一切拢蒙福。毋若祝福因伫旷野中无养的羊群甲牛群，阁祝福因为着生活所做的一切。第8节，咱着踅过以东，就是咱的兄弟以扫的后代所住的地区，对阿拉巴的路经过以勒他，以顺加别，越对往摩押旷野的方向去。上主阁对我讲：毋通掠摩押人，毋通侵犯因的地，我嘛无要互恁做产业，因为我已经将阿尼舍互罗得的后代做家业。第10节，以前以米人住伫迄个地区，因人口多阁强，亲像阿拉人的人遐落。因嘛甲阿拉族的人同款，互人叫做利法因人，毋过摩押人叫因做以米人。这拄亲像早前何利人住伫以东，毋过以扫的后代嘛甲因消灭，煞接因住伫遐，嘛亲像以色列人伫上主赏赐因做家业的地，将原来的资源赶走相款。13节，上主阁讲：恁着起来，过舍勒溪。对安尼，咱着过这条溪，咱对离开加迪斯巴尼亚，到过舍勒溪，经过38年久，直到迄代战士拢死伫军营，拄照上主对因所立誓的。15节，上主的手攻击因，对军营中甲因完全消灭。人民中间的战士拢死去了后，上主对我讲：今仔日恁要对摩押的边界阿尼城经过，恁行我阿民人的时，毋通掠因，毋通侵犯因，因为阿民人的地我无要赐互恁做产业，我已经将这块地赐互罗得的后代做产业。
伫遮咱看去因煞接拄着三个民族，上主拢警告因毋通甲因争战。即三个民族分别是以东、摩押甲亚敏，因为即三个民族拢是因的亲族。以东甲雅各是兄弟，摩押甲亚敏拢是亚伯拉罕的弟弟路德的后代。上帝对每一个民族、家庭甲个人拢有明定，咱爱尊重家己的地业，嘛爱尊重别人的地业。20节，迄个地区嘛算做立法因人的地，以前立法因人住伫遐，亚敏人叫因做散族民人，因人口多佮强，亲像阿拉族的人遐落。毋过上主甲因消灭，亚敏人就占领因的地，煞接因住伫遐，拄亲像上主为着住伫以东的以色后代消灭何利人，互因煞接住伫即个地，直到今仔日相款。对加菲特出来的菲利斯人嘛相款，消灭住伫加萨甲附近庄舍的阿米人，煞接因住伫遐。伫遮咱讲的是阿拉族的人，因是立法因人，是大汉的人。虽然因是大汉的人，但是因拢去互以色所食。摩西特别互新一代的以色列人百姓知影，因的祖先会惊迦南人，但是上主将这原本迦南人的地，也为路德的子子孙孙留落来。上主要互新一代的以色列人拢毋免惊，爱相信上主的应允。咱做伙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互阮伫今仔日的经文中学习对你的顺服。有时阮无找求你的旨意，像以色列人相款伫旷野踅来踅去，伫稳定中却毋知影啥物叫做稳定。求主原谅阮的软弱，帮助阮伫每一家决定拢会使找求主的旨意，因为主你是早伫地、现在伫地、永远伫地的主，互阮搁较明白你的话，照你的话去行，奉耶稣的名祈祷，阿免。怎搁行遐？做困目重重，我袂牵伫你的听。祝你听我做宝贝，毋捌放下我，互我永远踮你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无啥物会当听煞，主你的听，引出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答到永远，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听煞，主你的听。坎坷也开阔，绝无啥物会当听煞，你的手引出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答到永远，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听煞，主你的听。对答到永远，坚持无变换，绝无啥物会当听煞，主你的。